大家好，我是 Wallace。 等了咁耐，我部 iPad Pro 终于到咗手啦。虽然我觉得呢个时间出有啲迟，不过都唔紧要啦。我会尽力帮大家试晒大家需要知道嘅嘢。呢条片会带大家睇晒2020 iPad Pro 同埋2021 iPad Pro 嘅主要分别。最后我会同大家讲下我嘅睇法同埋买嘅整体建议。手上呢部嘅系 12.9 寸配备 M1 晶片同埋 Mini LED 显示器嘅 iPad Pro， 8GB RAM， 256GB SSD， 价钱系9599。如果你要多啲 RAM 嘅 model， 就要拣 1TB 或者 2TB 嘅 model， 不过就贵好多。设计同上一代一样冇变过，都系极窄嘅边框正式简约设计，背面铝合金金属材质，摸上手舒服同埋好靓仔，好好手感。机身厚度比上一代厚咗少少，主要因为佢嘅荧幕需要令到佢整出嚟厚咗，重量600几 gram。呢个重量加埋佢嘅荧幕尺寸，最痛苦系攞上手喺度用。其实我觉得唔好揸嘅，好重啦。插孔今代升级咗做 Thunderbolt 插口，一开始好多人都好似好兴奋咁，但系结果呢个所谓嘅 Thunderbolt 插口比起 MacBook 嗰个系慢咗一截嘅。虽然比上一代 iPad 都已经快咗差唔多一倍，只系我觉得上一年嗰个都真系慢过头啫。另外一个功能系俾你用嚟接外置荧幕用，但系个问题系外置荧幕冇得俾你做延伸，就算系镜像都系因为俾你问题用得冇咁开心嘅，所以算鬼数啦。另外，如果你用开 Magic Keyboard 嘅话，侧边呢个位置会有个 USB-C 位俾你，呢、这个就净系用嚟插电嘅啫。荧幕系今代最大嘅卖点，花多少少时间讲，今代嘅 12.9 寸 iPad Pro 荧幕系 Liquid Retina XDR Mini LED 荧幕，解像度2732x2048，264 PPI， 比例4:3，支援 120Hz ProMotion。对比到100万比1 ，HDR 峰值亮度系1600 nits。传统 LCD 显示器好多人都知，基于佢嘅技术限制，好难做到咁高嘅光暗对比，因为佢好似一块三文治咁，中间夹住一块块嘅铝光层，底部系一个 LED 灯板，然后通电之后经过夹层调节几多光同埋咩光出去做影像显示。亦都因为咁，佢会有我哋所谓用 LCD 见到嘅黑唔系全黑嘅问题。OLED 就是整块面板有一粒粒的自发光体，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整粒熄了它，每个地方都可以各自调校自己的粒灯的色彩和亮度。所以我们现在很多都是用 OLED， 而且会喜欢用 OLED 是因为它的影像看落的光暗对比和动态范围好一点。不过最大的问题， OLED 常用是会有 burn in， 会有烙印。那 mini LED 是什么呢？刚才讲的那个 LCD 技术，那块三文字的底层不是有块 LED 背光板的， mini LED 就是本身那块板大大的 LED 灯转做好细好细嘅一粒 LED 铺喺嗰个背光板度。戴翻个头盔先，嗱，我唔系专业嘅，可能解释得冇咁好啦。有大神嘅可以喺下面补充。正式进入实际体验环节啦。第一，比起上一年嘅 iPad Pro 2020，佢嘅光暗对比系的确好咗嘅。当你睇戏嘅时候系会好明显，佢显示嘅黑色系真系做到黑色，而唔系 iPad Pro 2020嗰种流光嘅黑色咯，提升咗整体影音娱乐嘅体验，所以我觉得表现系有好咗嘅。第二 ，blooming 嘅问题，一定有人听过网上流传嗰啲吓死人嗰啲图啦，我自己都影过啦。当喺黑色背景显示白色字嘅时候，会有反光问题。答案是有的，不过不算很明显的。当你在全黑的环境再去这样看的话，泛光是会见到，好像有那种散光的感觉，跟手机 OLED 的显示感觉是不同的。而为什么拍出来好像很夸张的，是用手机和肉眼看的分别，就算我用相机拍和手机拍都有不同。但是边个人会全黑咁样睇片啊？慢嘅大佬唔好啦，你系真系全黑嘅时候，你先睇到系有分别嘅啫。所以其实平时用落 OK 啦。第三，绿色阴影，网上甚至我自己频道都有人讲呢个问题，话今代嗰个 mon 会有绿色阴影啦，校到低光咁去望嘅时候系会有呢个问题。我呢部就冇咯。但是不少人有的，估计是 mini LED 的技术未成熟，造成它品质监控的问题。如果你见到这个问题呢，如果是 Apple 的话，我想香港的 Apple 售后应该会肯同你换啩，或者你手上头七日的话呢，你就换了它了，换到一部你觉得没问题的位置咯。第四，规格表的问题，卖家就跟你说最光 1000 nits， 去到1600都有。实际你看这里 ,600 nits 的最大亮度 ,1000 nits 的全屏幕最大亮度 ,1600 nits 的峰值亮度，那即是点啫？那究竟是几光啫？我哋嚟睇下 iPad Pro 2020同埋 iPad Pro 2021 M1， 两边播同一条片，开同一隻手机 game， 校到最光，你见唔见到有分别或者好明显光咗先？我就唔係好觉啦。咁即係话平时用起上嚟亮度係冇乜分别嘅。
在播 HDR 影片的时候才有明显分别。而他说的1600 nits 是什么呢？就是你播 HDR 最光那格可以做到这个亮度。整体的体验有是有好了的。第五，荧幕比例是 iPad 的荧幕换了 Mini LED 的表现是好过 LCD， 但是我又不觉得用来看片、影音娱乐那些好得不得了的享受咯。4:3这个比例是你好做事的时候那阵看的东西比较多，但是这个比例不是给你看片最好的比例，它会有一条很厚的疤，而你是教不走的。相比起16:9、16:10或者21:9这个荧幕，看片不是想象中那么优秀咯。那当然是很 care 它上下那条疤才用得不开心的，很多人都没什么的，我就 OK 了。第六，广告会跟你讲 HDR 影片创作等等关于 HDR 相关的创作者 workflow， 不用你特地买个 Pro Display HDR 去做，但是网上已经有人做过测试，它播入电脑这个 Mon 只是显示做 SDR 而不是 HDR 的，那就是说不用想了。至于它未来会不会下放这件事呢，那真的要看看 Apple 几时肯做了，想等可以等的，但是我觉得都是算了。第七，跟 OLED 相比，大部分人都会觉得 OLED 好一点的，我们拿部 OLED 平板来看看，暂时 OLED 平板做得比较好是 Galaxy Tab S7 Plus， 我们来比较一下啦，给你们看看分别，比较一下 YouTube HDR 影片。虽然网上会有人说 iPad Pro Mini LED 是会好过 Tab S7 Plus 和 OLED 好多，因为 Tab S7 Plus 的反光问题严重一点，但是我又不是很觉得，两部都很接近。可以说的是 iPad 在播 HDR 影片的时候稍微好一点，但 Tab S7 Plus 会比 iPad 少了 Display Blooming 的问题。那是不是很差呢？又不是的，是很左的，没那么神咯。不过我觉得本身个 iPad Pro 的荧幕都已经挺好了，同埋中幅位你要知道，卖广告戳到咁狠，大把人赞佢呢个 mon， 佢有几好你睇得我条片个个都讲过啦，我唔使多讲㗎啦。但係永远都係呢啲中幅位，你买咗之后呢就可能一个 point 两个 point 你就二手要买走佢，咁咪好无谓。效能哇 M1 晶片啊，哇，我哋嚟睇下个跑分先。 Geekbench 5 on total 跑分都有好明显嘅增长， 3D Max 测试图像效能亦都有好明显嘅提升，但实际流畅度呢，其实无论你做乜都好，本身 iPad Pro 2020A12 set 都已经好够用㗎啦。我试过用嚟打机，本身2020 iPad Pro 推到最高画质，我试嘅呢几隻 game 算係 heavy low 少少，其实都已经好顺㗎啦，两部都好顺，冇乜分别囉。我觉得剪 4K 片多轨都係非常流畅嘅，两部都。Lightroom 大量读取80几 MB 嘅 RAW 相，两部都需要捞一捞，唔会快得好多嘅啫。4K 输出速度用我曾经频道出过影片做测试，唔快得好多嘅啫。跟住测试用 SketchUp Viewer 去捞一个大概200 MB 左右嘅 model， 结果係两部都好慢啊。大概应该係程式问题。参考 Leo Chan 的影片，我们测试埋 upscale 的速度。iPad Pro 2021 M1 8GB RAM 和 iPad Pro 2020 A12 set 6GB RAM 的速度相差可以给大家参考一下的。它这代 iPad Pro 2021 8GB RAM， 如果买大容量的用户可以有 16GB RAM， 不过几样东西，现在大多数 iPad 的程式都是控制在 6GB RAM 或以下，就算最靓最高画质的游戏都好，用紧都只是1-2GB RAM 的啫。创作者软件大容量的都可能会用尽的，但是用到那些用量很大机会都本身已经转回用电脑整了，所以实际上你是不是很需要这个 8GB RAM 和 16GB RAM 呢？唔係，但係有咩用呢？就係可以留到幾多個程式喺背景去用。測試 iPad Pro 2020同埋 iPad Pro 2021 M1 同一時間開咁多個程式之後，返返去啲程式度，你見到 iPad Pro 2020佢有啲 app 已經背景熄咗㗎啦，要重新開返，而 iPad Pro 2021 M1 就冇囉。而 16GB RAM 同 8GB RAM 嘅分別多啲係你開到多啲嘅程式嘅分別，多過你用啲乜嘢 app 係順啲囉。至於大家都喺度 FF2021WWDC 會下放 Final Cut Pro 或者其他創作者軟件落 iPad， 結果係冇，正常啦。咁嘅話我買 MacBook Air 或者 MacBook Pro 嚟做乜嘢啫？ Apple 一定唔會咁蠢啦，就算下放都好，好多嘢都未最佳化啦，都未必有最好嘅體驗嘅啫。所以現階段嘅 iPad 嚟講呢，本身 A12 set 2020嗰部已经好足够啦，今代有 M1 系 welcome 嘅，我唔肯定将来佢会唔会成为一个强力嘅游戏 console， 系有呢个机会，因为效能真系好好，而 iPad 系真系娱乐为主，生产力为辅，我觉得就吓。镜头方面呢，
后镜头是一个1200万像素 f1.8 的主镜头，一个1000万像素超广角镜，它的拍摄效果是不会好过 iPhone， 不过很够用啦。但是基于平板需要镜头的多啲是工作需要，用在 AR 或者它的 LiDAR 镜都是挺好用的，方便你用来度嘢啊。不过香港人实际的用途在你装修的时候或者做设计的时候用的，我估啦。前镜头1200万像素，比上一年它的镜头更加广角。同人 FaceTime 或者是 Zoom 的时候有个功能叫做 Center Stage， 总之个镜头会追住你啦。不过香港哪有咁大间屋啊？呢、這个功能是得意的，攞嚟观赏下咁样咯。呢个是 iPad Pro 2021M1 的前镜头测试和收音效果，呢、這个是我直接在至中的时候我咁样望上去的效果嚟嘅。大家觉得点咧？其实我都是侧埋一边，同埋我只眼都不是望紧个镜头，因为佢个镜头都是摆喺呢度。不过个收音是几好的，我觉得。键盘 iPad Pro 2021M1 你买得都预咗嚟做下嘢，正常都会搭 Magic Keyboard 嘅，计埋都12000，仲未计 Apple Care 啦。呢、這个价钱你买到一部好好嘅手提电脑噶啦。值不值得入手 Magic Keyboard 呢就自己考虑啦。关于我 Magic Keyboard 呢，我曾经用了一条片去讲，虽然呢影片质素就麻麻地，有兴趣可以睇返嘅，但係呢我只係几句嘅啫。佢呢个键盘连埋 12.9 寸做嘢係舒服嘅，打字手感都几好，白色都我都觉得几靓啦。喺大髀做嘢好夠实，个触控板係小咗少少嘅，不过用落都 OK 舒服啦。但係个致命问题係真係太重啦，同埋个调节性都好差啦。Apple Pencil 喂唔多讲啦，今年系冇乜变过嘅，可以睇翻我之前啲片。画画咧呢部系最高评价噶啦，啲人对平板嚟讲。电量2021 iPad Pro M1 12.9 寸系 40.99 Wh， 21寸就系 28.65 Wh。M1 晶片一开始俾我嘅错觉系佢用落 iPad 系会唔会省电咗？好似 MacBook 咁样有超长续航力，或者佢喺个 Mini LED 会唔会搞到明显咁样嘥多咗电？答案系两样都唔会啦。好，咁我觉得你应唔应该买 12.9 寸嘅 iPad Pro 呢？我觉得致命问题，我买得平板，我系想轻啲。佢个问题真系太重啦，我带出街唔会轻便过手提电脑。唉，唔系啊，手提电脑都轻过佢啊，依家嗰啲。除非你甘心留喺屋企用，我买 iPad 大致上都系谂11寸嘅 iPad Pro 嘅啫。但系直至 iPad Pro 11寸更新 Mini LED 显示屏之前，我唔觉得你需要去升级咯。Mini LED 有它好的地方，亦有它不好的地方，你接受它潜在的问题就可以了。而它的定位暂时都还是作为你部 Mac 机的辅助，主要是娱乐、画画、做笔记，还有有得给你可以做下嘢的一部平板电脑。而这个定位去看呢，值不值得你掉成12000买部嘢呢？你有闲钱未买咯，拿来型的。但是平板来讲，它做到的事的确不是其他 Android 平板做得到的，尤其是创作者设计相关的工作。有机会再跟大家 growth 一下啦，有兴趣的话可以看埋 Leo Chan 的影片的，我都觉得是一条很实在的 iPad Pro 评测片。下次再见，我是 Wallace， 喜欢我的 video 就按个订阅键，按埋隔离个钟仔，有新片的时候呢就会通知大家的啦，拜拜。